当今年 NS2 芯片理论性能被模拟出等同于 GTX 750 钛到1050钛时，很多期待 NS2 游戏体验有大提升的玩家表示非常的失望。但当我前阵子去香港试玩时，开始发现，为啥这样的机能，《王类旷野之息》这种开放世界能够稳定 2K 60帧？第一方游戏优化好，大家还能理解，毕竟是基于 NS 开发。但近期出了一些第三方的游戏之后，我只能说 NS2 的帧数画质虽然没有办法媲美高配 PC 版，但如果是和同价位的掌机、同机能的主机相比，我认为不落下风，甚至呢还有一些优势。首先是经典的2077，如果是和本世代高功耗主机比，不仅帧数有差异，相较 1296P 加 FSR 超采的 XS-X， 原生分辨率只有 540P 的 NS2， 即使开 DLSS， 细节和远景还是会逊色一筹。但如果我们不仔细盯真，很难相信二者的原始分辨率差了1倍。如果是和上代主机比，NS2 即使开30帧质量档，掉帧现象也比 PS4 少很多。画质上，我们来找找不同。也因 PS4 是 HDD， 所以我真的没有要黑的意思。而 NS2 真正的优势在于它有掌机形态。如果参照对象是主流掌机，这是 Steam Deck 开 FSR 的帧数，这是60瓦 780M 1080p 加 FSR， 而这是 NS2。我们可以看到，在同为30帧的情况下 ，Steam Deck 锯齿非常严重，远景几乎不可见，部分光影直接消失，且有极强的涂抹感。而 NS2 在同为30帧的情况下，画质表现力甚至超过了 780M。要知道 780M 比 NS2 的理论强了快1倍。而我们测试的还是笔记本60瓦 780M， 在霍格沃茨的表现中就更加离谱，这是 Steam Deck 版，而这是 NS2。甚至面对 1080p 能跑40帧的 780M， NS2 直接用 1440p 在画质层面降维了。当然，我们通过实测发现 NS2 版的霍格沃茨能跑 2K， 除了有 DLSS 功劳，开发商也做了删减优化，把资源集中在了分辨率。首先是去掉了水雾里，仔细看游泳交互。其次是同样场景下 PC 版的霍格沃茨能够直接无缝推门而出，而 NS2 版则需要加载读图，把开放世界划分为了一个个小箱庭。可能会有观众想问， NS2 的优化这么好，是不是都因为开发商做偏心优化开小灶呀？还真不完全是，只能说今年 AMD 的策略几乎快要垄断游戏机芯片市场，唯独老任坚定的站队，英伟达皮黄也没有对老任抠，除了 DLSS 外，还给了王炸级的超低开销底层。打一个不是那么准确的比方吧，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怎么说呢？游戏机领域的CUDA。去年黑客泄露 NS2 芯片时，是在一个名为 NVN2 的文件中发现的。NVN 其实是老黄专为任天堂定制的图形 API 代号，你可以把图形 API 理解为 GPU 和应用沟通的桥梁，且种类非常多。而不同 API 之间的执行效率也是有差距的。同一款游戏，同样的配置，选不同的 API 接口，帧数就是有区别。而英伟达给老任定制的 NVN API 是通过放弃通用性来降低开销，底层效率非常逆天。NVN API 可以根据 GPU 负载加载世界层级，硬件纹理压缩单元可以做到零 CPU 开销，渲染画面时能自动将真缓冲分割为像素块，实现区块渲染。这也是为啥 Tegra 装在 NS 上能玩塞尔达、霍格沃茨等开放大作，上安卓呢就很糟心。
而这一代 NVN2 向 NVN1 兼容的同时，还增加了安培特性和一些全新的渲染方式。首先是支持了稀疏材质，此技术能把材质拆分为了一块块的砖，只把你肉眼能看到的材质加载到显存，其余留在内存和硬盘，可以极大节省显存和显卡占用。而大表哥2的雪地足迹、动物毛发就用了稀疏材质，但在此之前，这是 Vulkan 的一个特性。除了缝合 Vulkan，NVN2 同样透视了 D-12的虚拟资源，它可以突破物理内存的限制，创建超大规模资源，实现更快的文理流推送。此技术运用比较典型的例子就是地平线5、开放世界、高速移动，材质精度还特夸张，但并未出现高速移动地图加载不出的现象。所以 NVN2 配合高速存储，能成就马车系列。而在 NS1 时代，最爱荒野之息速通大佬的往往不是手速，而是飞向盖农城堡的地图加载速度。相信 NS2 时代记录会被再次刷新。而我认知中 NVN2 的最后一项杀手锏，就是大家很熟悉的，没错 ，DLSS。不过 NS2 的 DLSS 版本可能不够新，2077无论是画质还是性能档，能看到明显的算法瑕疵。注意看轮胎这里，希望未来能够看到 NS2 更新 Transformer 超分模型吧。如果我们以通用 API 跑出的硬件理论去推测封闭 API， 尤其是 NS 这种特殊低开销的 API 的实际游戏表现是不会准确的。通用底层的优势是自由度，而绝非低开销。想要性能加钱就可以力打飞砖，想要省钱就可以捡垃圾。这也是我个人喜欢 PC 玩游戏的原因。个人 PC 属于是为自己打造的高定，而游戏机呢是面向多数人的大货。主流用户更加在意的不是理论，而是实际表现。节目的最后呢，我也测试了 NS2 一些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首先是大家关心的游戏续航，遗憾的是 NS2 的续航不仅没提升，还倒退。实测亮度拉满续航不足3小时，重量上也增加了近100克。温度方面，掌机模式确实非常凉快，但 TV 模式嘛，机身接近52度，几乎可以说这个底核散热就是个摆设。当然 NS2 也有很多出彩的升级点，摇杆按键手感史诗级的提升，震动反馈也更加的立体，游戏卡槽做了金属加固，新一代的胶靠也支持像鼠标一样操作，且磁吸设计让胶靠不再松滑和易滑落，并且本代支持 5G WiFi， 终于像个现代机器了。游戏读取速度方面，相较于 NS1 几乎是乱杀，甚至比一些 NVMe 固态的笔记本还要快。但需要说明的是，如果你是买 microSD Express 卡扩容，速度和本机存储是有很大差距的。总的来说 ，NS2 的劣势在于续航和重量，而它的优势在于品控提升。在 NVN2 API 和 DLSS 的加持下，很多三方游戏算是到了能玩的水准。至于第一方就非常科幻了，王类丝滑稳定 2K 60帧，甚至连一点帧数波动都没有。这种近乎直线的丝滑帧率，柚子龙神模拟器就算上 98x3D 加5090都是不可能完全不掉帧的。我呢也总结了一些 NS2 上获得增强能够60帧的游戏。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喜欢我的视频记得一键3连。另外我会拿一台 NS 来动态键，感兴趣的观众可以点一波关注，试一下手气哦。最后祝您身体健康，再见。